暴雨突至，灾难接踵而来。电闪雷鸣，危房中的救援争分夺秒。把头给它盖一下，等等，这还有。平安365，危机时刻即将播出。大明，我跑了。这是四川省遂宁市蓬溪县一民房内发生的一幕。2015年6月29日，特大暴雨突袭四川省遂宁市，导致多处低洼地区被淹没，多辆轿车变废铁，公路积水达200毫米深。当天，受强降雨影响，蓬溪县相继发生多起泥石流、山体滑坡等地质灾害，导致2起傍山房屋被冲垮，2名妇女不幸被困。接到报警后，彭宝路中队的消防队员第一时间赶到现场救援。现场的围观群众非常多，由于房屋垮塌，导致旁边的邻居全部都涌到街上来了。不要踩！把头给它盖一下，对不对？这还有。他有头盔了吗？开始。摸好，你下来。很快，循着呼救声，第一组消防队员找到了一名被困者。此时，他的下半身已经被泥沙全部掩埋，动弹不得。消防队员了解到，这名被困的妇女名叫蒋丽，56岁。由于一双儿女都已成家，她和丈夫也都年过半百，便不再外出工作。事发当天，暴雨如注，蒋丽和丈夫只得留在家中。上午9点左右，雨越下越大。为了防止山间雨水冲击房屋，丈夫便冒雨去挖水渠。我看到这都没垮下来过后，他们说的他这个造的，我从一下走这个窗台上看到的。我老婆这车的话就遭急迫了，当时是去这个位置。幸运的是，在泥石流冲进房屋的一瞬间，屋内的凳子和杂物阻挡了一部分泥沙，蒋丽这才逃过一劫。我这刨泥巴过，他就闹我过，他坡上还得垮，他这车个是不是2个人要一焊死到里头？好，我必须要把你刨出去。然而，想要救出蒋丽，仅凭丈夫的一己之力实在无法实现，于是夫妻俩想到了报警求救。完了，正好把洗衣机砸到，正好他洗衣机砸到他的脚了，有空间。没有空间，臀部还有腿部也跌到了。泥土滑坡以后形成了一个斜三角的一个空间，它正好处于这个空间的位置。哎呦！来，大姐你不要，大姐莫慌，莫慌着好了，莫慌，正在弄，快出来了，这都掏到这了。在不断安抚蒋丽的同时，救援工作也在积极的展开。你去拿撬棍你去拿撬棍哎，撬棍反正能铁东西支撑的。然而此时，200米外的另一处事故地点，第2组消防队员正在焦急地寻找着另一名被困者。暴雨引发的山体滑坡将瓦房的屋顶砸出了一个巨大的窟窿，屋内灌满厚厚的泥沙和石块。消防队员急切地呼喊，却得不到任何回应。事故现场厚重的泥沙和杂乱的物品，给救援带来了不小的困难。但是，最令消防队员感到不安的是空中不时传来的雷鸣和一刻不停的大雨。当时强暴雨一直没有停歇，房屋的当时有一点的震动，2次滑坡应该是最害怕也是最紧张的地方。房屋再次垮塌的危险一触即发，消防队员们只能再次加快手中的救援动作。好。大姐，你左脚是不是只有就是脚踝以下被压到了嘛？右脚呢？右脚是脚把往这可以压到了。底下都压到的，嘎。坚持住，来了啊！来了，大姐。
相对来说，我们救援空间都比我们平常所面临的救援难度要大得多。回来，慢点，不要把机器等到了。好，慢点。经过半个小时的紧张救援，蒋丽被成功救出，随即被送往医院救治。脚踝位置被卡住，有一定的损伤，其他位置都没有什么伤害。此时，第2名被困者也被找到。还有什么情况啊？看来就是一个人完全被埋压了，全部埋压。现在有几个石头站，我们现在准备把石头先给它抬开，然后慢慢把人刨出来。生命体征咋样啊？初步目前判定应该是死亡。遗憾的是，由于全身被大量泥土和石块掩埋，这名被困者已经身亡。20分钟后，消防队员将遇难者遗体挖出。2天后，我们在医院里见到了死里逃生的被困者。56岁的蒋丽回想起当天的情形，依然心有余悸。29号那天，等于突然涨大水，下大雨，然后我就上了个厕所，上厕所回来的刚好站在那个后头那个洗手那个洗衣服那个地方，1秒钟轰就下来了，一下就把我打倒在我那个照顾那个门头后，我的全身都晕了。我国山地面积广大，泥石流、山体滑坡等地质灾害时有发生，常常造成巨大生命财产损失。在此，平安365提醒广大观众，在汛期，山区群众应特别注意防范地质灾害的发生，注意收听收看天气预报和地质灾害气象预报，注意房前屋后山坡坡体及沟谷内水流携带泥沙的变化情况。如有异常，应主动采取躲避措施，防止意外的发生。初入军营，他们遭遇重重困难。别啥玩意儿那一天的啊，他教你的。百炼成钢，他们如何成为合格的洪门卫士？平安365，危机时刻正在播出。这是累呀？是你累不？是。过来。别啥玩意儿那一天的啊，咋教你的？你咋教你的背的？能好好练不？报告能。充电。是。有点充多少斤呢？这儿。你能整好的，为啥早上不能好呢？来自辽宁省沈阳市的张成新，21岁，这是他入伍的第12天。1.8米级的大小伙子，却被叠被子难为住了。我以前是一个非常不拘小节的，东西都胡乱摆，自己都找不着的那种，然后被子卷吧卷吧就起床。入伍前，张成新是一名大3的在校生，也是一名不折不扣的摇滚青年。大学的校园生活自由随性，身在其中的张成新却一度迷失了自己。逃课嘛，总往排练室溜。排练室的整个氛围就是乌烟瘴气，啤酒罐、空烟盒、烟头。厌倦了这样的生活后，张成新决定为自己的人生重新定义。于是，在看到学校里的征兵启事后，他果断选择了入伍。我认为百姓对消防官兵的印象就是救火英雄吧。和张成新同批入伍的战友张旭来自内蒙古，他参军的想法更加单纯，就是找一个能管住自己的地方。我也怕585嘛，所以就没人管我，没有色就行。2015年9月12日这天，张成新、张旭和800多名新战友一起，怀揣着对消防部队的各种憧憬，走进了军营。
欢迎来到军营，今天给大家发春用茶壶。张成新，到，衣服给你。谢班长。张旭，到，接衣服。欢迎入。当时的心情很激动，很兴奋，因为毕竟是第一次嘛，所以我。然而，军营里的生活不仅仅是新鲜和荣耀。现在时刻上午6点整。对不起。起床了。对于这些新兵们来说，不仅仅内务是一项挑战，训练场才是真正让他们脱胎换骨的地方。这么着，百兵练习，一令一动，认，走，认二，认，走，认，好，我喊2、1、2、1，走，两脚尖往60度，两腿挺直，小腹为收，闪动手指可以不变。不太喜欢军姿，因为站在那儿一动不动，腿也麻，背也疼，腰也疼。身体上就是又酸又疼又累，然后脚底下没有劲儿，腰上酸疼，胳膊也是像抽筋儿的那种感觉。就脚底下磨的泡都长好了，接着跑，就是掉一层皮长一层皮，掉一层皮长一层。没过几天，新兵们出来时的激动和兴奋就被训练的艰苦取代了。训练基地里的一切似乎也突然变得乏味沉闷。妈，哎，儿啊！儿子啊，爸爸妈妈今天录了一段视频，希望你能看到。枪声是听出来的，儿子，你是最棒的，爸爸妈妈永远爱你。我和爸妈就希望你一切都好。最后呢，祝你以后的军营生活愉快。中秋佳节是万家团圆的日子，你们能舍小家为大家，让我们心里感到很幸福。家里面你就不要再牵挂了，在部队里一定要尊重领导，团结战友。这已经是入伍的第3个星期了。这天下午，老兵们为这些新人们呈现了一场特殊的表演。确实挺帅的，那么高的楼，就那么一杆绳子就敢往下滑，啊，我想想都害怕。非常憧憬，我希望能，挂着绳索爬到那个楼上，或者是那个攀岩壁，我能爬上去，然后纵身一跃。晚上的娱乐时间，新兵们被安排观看了一部影片，这是近年来消防部队各类出警救援的真实案例，一幕幕震撼的画面，一个个烈火中义无反顾的背影，让这些新兵们心生向往。那天晚上，大家似乎对自己未来的职业有了新的理解。提到消防兵，我首先会想到的就是牺牲、奉献和责任。第2天，训练依旧艰苦，班长仍旧严厉，但此时，大家的心中似乎已经多了一个目标：早日成为一名合格的红门卫士。新兵们用每日辛苦的付出，终于换来了自己的成长与蜕变。
3个月后，新兵连的生活宣告结束。我是中国人民解放军军人，我宣誓，全心全意为人民服务，严守纪律，英勇顽强，苦练杀敌本领，时刻准备战斗，誓死保卫祖国。授衔仪式过后，这些年轻人便成为了全国17万消防队员中的一份子，肩负起保卫人民生命财产安全的重任。而每一名消防战士都曾是这样的年轻人，是经年累月的训练和水与火、生与死的考验，锻造了优秀的洪门卫士。我是消防兵，简单平凡，用心追逐绿色的梦想，坚定的信念，全心全意，用爱见证生命的奇迹。我是消防兵，永不退缩，哪里有灾有难我必救，危难的时候请呼唤我，全心守候，只为百姓的笑容。2016年2月5日上午，陕西渭南韩城一名小男孩因为贪玩，将手指伸进了压面机的缝隙中，被卡住无法抽出。赶到现场的陕西省渭南市消防支队韩城中队的消防队员们发现，小男孩右手的手指已经出现了充血的情况。经过商议，消防队员们首先用消防服将小男孩盖住，然后对压面机进行破拆。10分钟后，小男孩的手指被取出，随即被送往医院。经过医生检查，只是皮外伤，并没有伤及骨头。平安365提醒大家，类似的机械设备要放在孩子接触不到的地方，平日里更要加强对孩子的安全教育，让他们远离危险。